在修车这几十年的生涯里面，遇到最多的车辆故障呀，就是底盘异响。各种车主驾驶车辆在各种不同的状况下面呢，就会出现各种空空空空、咔啦咔啦、叽叽叽、咕咕咕等等的响声。这一类非正常的响声呢，都统称为底盘异响。那么今天呢，我就从底盘异响的类型、底盘异响的来源，以及底盘异响所涉及到的汽车零部件，以及当我们普通的车主遇到了底盘异响应该怎么样去面对这几个方面呢，给大家呢简单的讲一讲喽。第一呢，底盘异响声音的类型，一般呢是以咔嗒咔嗒、空通空通、叽叽叽、咕咕咕、嗒嗒嗒这些声音为主，这就是底盘异响的声音类型。第二，在什么状态下容易产生底盘的异响呢？颠簸的路面，以及我们车辆进入到比较大的坑，或者是遇到坎的时候，加油门的时候，丢油门的时候，或者是当我们的车身发生扭曲的时候，还有我们打方向的时候呢，都是产生底盘异响的主要驾驶状态。第三呀，造成底盘异响的主要原因啊，和零部件有直接的关系。零部件的变形啊，零部件的断裂呀，零部件的松旷呀，零部件的损坏呀，以及我们胶套的老化呀、硬化呀、损坏啊，都是带来底盘异响的主要原因。当然还有一种意外的原因，就是在我们的底盘的零部件上面有了异物，比如说石头呀、铁线呀、一些什么布啊、带啊的这种东西，这些都是底盘异响的主要原因。第四，哪一些零部件的损坏或者是有问题会带来底盘的异响呢？发动机的下护板安装的牢不牢，有没有变形？我们减震器的顶胶、平面轴承、减震器的胶套以及减震器本身，我们的刹车系统、卡钳、刹车片有没有磨损，有没有松旷？我们的刹车盘有没有磨损过大？我们的各种前悬挂、后悬挂、上悬挂、下悬挂的胶套有没有损坏？有没有老化？有没有被硬化？我们悬挂上面的球头以及我们转向系统的各种球头有没有松旷？有没有缺油？我们的传动轴、半轴有没有故障？我们的车身胶垫有没有老化、损坏或者是变硬？我们的发动机胶垫、我们的变速箱胶垫以及各种发动机、变速箱的连接零部件有没有松旷？有没有损坏？我们底盘上面的各种辅件有没有安装牢固？以及各种和橡胶有关的零部件有没有损坏呢？等等等等，可以说底盘异响的声音来源或者是原因，涉及到整个底盘的所有零部件。讲到这里呢，大家看一个底盘异响，它会涉及到响声的类型，以及在什么状态下出现底盘异响，以及它的主要原因是哪些，以及哪些零部件会导致底盘异响。简单的一个底盘异响有那么多的原因，你让我猜，我怎么猜得出来呢？更不要说普通的车主。所以更重要的是，我应该告诉大家应对的方式和方法。普通的车主朋友呢，并不是维修技师，也不是所谓的专家。遇到底盘异响问题的时候呢，其实呢，有的人呢是麻痹大意的，有的人是过度紧张的。那么今天我就给大家以下几点建议，让每位普通的车主都能够正确的应对底盘异响这个故障现象。第一，可以说绝大部分的底盘异响呢，并不影响车辆的行驶安全或者是驾驶安全。但是重要的事情说三遍，汽车的底盘系统呢，负责着车辆的操控、车辆的制动、车辆的转向等非常重要的功能。只要有极少部分的故障影响了驾驶、转向和操控的安全性啊，它带来的后果是非常致命的。所以呢，所有的底盘异响都要去修理厂 4S 店去进行异响来源的排查。可能听起来会很麻烦，可能大部分时候我们检查出来的结果都不影响我们的安全驾驶，但是我们防来防去，防的就是那个万一，因为那个万一一旦产生的话，它的后果是非常可怕的。第二，你的底盘异响的声音特别巨大，并且反复出现，特别是这种咔嗒咔嗒、空空空空空这种声音的话呢，请你立即停车，打电话咨询，等待救援。
因为声音一旦巨大呀，就代表着故障的巨大，或者是对安全性影响的巨大喽。第三，底盘异响的故障呢，是 4S 店修理厂返工率最高的维修项目。为什么呢？我们的所有车主朋友们，你们要知道，我们的车主只是简单的认为描述故障的现象就可以，但是往往你所描述的故障现象和维修技师之间的理解存在着极大差异，这种情况下呢，就造成问题解决的不彻底。所以呢，当你的车辆有底盘异响这个故障出现的时候呢，所有的车主朋友们记住了，一定要请给你修车的维修技师陪同你一块试车，试出底盘异响的真实故障、准确故障，这样呢，你们维修的和车主双方呢，才能把一个故障现象呢进行一个统一的认识，这样呢就会大幅度的减少这种返工率喽。第四呢，是一个小小的经验，简单的从 4S 店或者是修理厂它的设备和设施上面去判断它能不能具备非常完善的底盘异响的检查手段。第一，大型的减速举升机；第二，地沟也叫检修槽，一个设备一个设施，其中只要有一个就可以。为什么呢？因为我们绝大部分的底盘异响呀，是在车轮的4轮着地的前提下面，用2柱举升机或者是小型减速举升机把车辆举起来的话，它的整个悬挂系统是往下掉的，所以呢，这个时候呢，底盘异响就非常不容易的检查出来，这就是一小小点经验哦。